第346章悲剧的云棱。天空之上，两道光影瞬间闪过天际，旋即在无数道目光注视之下猛然碰撞。相撞刹那，怒雷般的炸响响彻了天空，让得下方一些人忍不住地捂住了耳朵，满脸惊讶地望着那对撞的场所。或许是由于功法属性那种应战类型，因此云棱与七彩吞天蟒乍一接触，便是采取了最强猛的近身狂攻，手中犹如岩石一般的大剑挥动间带起尖锐的破空声响，借助着身形的敏捷，不断地对着七彩吞天蟒眼睛、鼻子等脆弱之处狠攻而去。然而云棱虽然身法敏捷，可七彩吞天蟒却并不慢，庞大的身躯不仅未减慢它的速度，反而赋予了它极为庞大的力量，巨尾灵活甩动间，恐怖的力量几乎有种要将虚无空间打破的浩瀚声势，音爆之声将周围空气中直接炸出了一个个真空的地带。天空上两道体型完全不成比例的身影，却是爆发出了成等比的恐怖气势以及力量。云棱脸色凝重地紧握着手中石剑，背后双翼不断震动着，身体从不在一个地方停留超过3秒时间，每一次身体移动之时，手中石剑便是会携带着凶悍劲气，划起一片片令人眼花缭乱的残影，重重劈砍在吞天蟒身体之上。不过可惜，经过先前的接触，云棱已经发现这头不知底细的七彩魔兽力量以及敏捷，甚至对危险的把握程度几乎不会逊色于任何一名普通斗王强者。每一次在他施展斗技时，对方便是会瞬间缩卷身体，能避则避，不能避的则是凭借着那坚硬无比的蛇鳞将之硬抗了下去。因此即使云棱的攻势犹如海浪一般连绵不绝，可却并没有给对方造成什么太大的伤害。而且最让得云棱心头微沉的，还是这七彩魔兽灵智之高，几乎远远超出了一般5阶魔兽所具备的智慧，对于战斗中时机的把握，就如同是久经战阵的强者一般，战斗经验似乎并不比他差上多少。心中急速地盘算着念头，某一刻，云棱皮肤猛然一紧，身体近乎条件反射般的左移了一段距离，手中那由能量所凝固而成的石剑对着前方急刺而出。吃！石剑爆刺而出，却是迎面暴涌来了一团七彩颜色的液体。石剑接触到液体，立刻发出嗤嗤的声响，那足以抵抗斗灵强者全力一击的坚硬石剑，却是犹如遇到了火焰的泡沫一般，急速被燃烧腐蚀，转瞬间便是仅仅只剩半截。好烈的毒！眉头紧皱地望着那在腐蚀了能量石剑后依然不满足，还对着手掌快速蔓延而来的七彩液体，云棱当机立断抛弃了石剑，而失去了其体内斗气的维持，那离手的石剑迅速变得虚幻，最后缓缓消失。石剑离手，云棱还来不及有所动作，低沉的音爆之声便是在头顶之上豁然响起。猛然抬头，巨大的阴影砸落而下，携带着无以伦比的恐怖力量之感。玄岩盾，双手快速结印，体内斗气急速流淌，周围空间中某种与云棱体内斗气相同属性的能量瞬间汇聚，旋即随着一道轻微声响，一道足有几米厚的巨大岩石盾牌凭空出现在了头顶上方之处。砰！巨大的尾巴狠狠砸下，重重地落在石盾之上，凶悍无匹的力量直接是让的那厚实石盾蔓延出了一道道裂缝。尾巴再次猛然一压，看似坚硬的石盾便是轰然爆裂，漫天石屑飞射，石灰弥漫间，一道影子猛地自其中爆射而出，转瞬间便是出现在了吞天蟒头顶之上。一声厉喝，拳头之上灰白光芒猛然大涨，眨眼时间，一道足有1尺多厚的岩石拳套附上了云棱手臂，眼睛怒瞪，轰然地落在了躲避不及的吞天蟒头顶之上。轰！云棱这怒然一击结结实实地砸在吞天蟒头顶之上，那落拳之处的七彩鳞片终于崩裂，丝丝鲜血渗透而出。死！头上传来的疼痛让得吞天蟒蛇瞳立马红了起来，隐藏在骨子中的凶性终于完全爆发了开来，巨尾猛然一抽，庞大的尾巴再度带起一片阴影，迅雷不及掩耳般的狠砸向了抽身而退的云棱。阴影眨眼便至，退后不及的云棱只能赶忙抬起那被石质岩石所包裹的手臂，交叉在头前，
瞬间后，巨力猛然自手臂处渗透而进，庞大的力量直接是将云棱砸下了地面，最后轰然一声巨响，双脚犹如长枪一般，直挺挺地插进了坚硬的广场之中，一道道裂缝在众人目瞪口呆的目光中，顺着双腿处蔓延而出。好恐怖的力量！望着那几乎蔓延到广场尽头的裂缝，一些云岚宗弟子咽了一口唾沫，心惊胆战的喃喃道：双脚一震，震开卡住脚裸的地面，云棱双翼震动，再度腾上半空，脸色略微有些苍白。到的现在，他方才发现自己真的小看了这头来历不明的蛇形魔兽，原本想要打算凭借斗技将之快速击退的期望已经不可能实现。目光扫过海波东的那一块战圈，那里3名长老已经被海波东压制到了仅仅只有龟缩一起自保，看来再过不久3人就将会落败了。眉头紧皱着，海波东再度扫向天空上的另外一处，那里萧炎正挥动着翅膀，犹如看戏般的望着他们的战斗。必须把他给抓住，不过现在能够施展出斗气之一的人都已经被对方强者牵扯住了，其他的一些人虽然实力远比萧炎强，可却吃亏在不能持久飞行。云棱眉头皱着，低声喃喃道：只能试试让几位修行风属性功法的长老试试了，只要将萧炎擒住，这些战斗自然便是能够停下。想到此处，云棱低头对着那石台上的几位长老打了个手势，旋即便是再度转身对着那吞天蟒迎了上去。望着云棱的手势，高台上的10来位白袍长老微微一怔，对视了一眼，4名老者点了点头，站起身来，淡青色的斗气从体内缭绕而出，清风突兀地在周身浮现，将衣袍吹得缓缓飘荡。借助着清风的驮负，4名白袍长老竟然是徐徐升空而去，旋即极为默契地分散开来，对着萧炎包围而去。在4位白袍长老升空之时，萧炎便是有所察觉，当下急忙双翼震动，小心翼翼地与这4名长老保持着安全距离。虽然这4人没有阻拦海波东那3位长老实力强横，不过看他们那雄浑的气息，至少也是斗灵级别的强者，萧炎可不敢直接正面与他们交手。望着那后退的萧炎，4名长老倒并未着急，依然是缓缓升空，4人呈4角之状，隐隐有着将萧炎封锁中央的趋势。身体悬浮半空，萧炎目光紧紧地望着四面的白袍长老，由于有了先前差点被那3人困死的前科，因此现在他对这些家伙的站位也是极为留心，因此一瞧得他们站位有些诡异，便是赶紧闪动身形，从下方离开了4人的包围圈，然而犹如无头苍蝇一般开始在空中乱窜，就是不让4人形成某种有序的站位。对于萧炎这狡猾的举动，那4位长老也是极为无奈，没有斗气之意的支持，他们在飞行速度上根本不可能赶上萧炎，因此只能小心翼翼地接近着，等待着对方露出破绽，然后一拥而上。然而他们4人却是小看了萧炎的谨慎程度，这个家伙即使是拼着不断消耗斗气，也是丝毫不与3人有所接触，这般毫无半点意义的追逐在持续了一会后，4位长老终于是有些不耐了起来，顿时虚空上一大片连绵不绝的锋刃对着萧炎狂射而去，想要借此试图将之逼出破绽，然后进行擒获。不过可惜有着一火护体的萧炎对于那些锋刃却并未太过在意，在将斗气铠甲召唤出来之后，即使一些锋刃穿过了清火的防护，也却仅仅只能在铠甲上留下一个白色印子而已。身形不断地闪避着，借助着空隙时间，萧炎眼角四处瞟了瞟，海波东那里对方的3名斗王强者几乎已经是没有了丝毫还手之力，那融合出来的防护也是在海波东近乎疯狂的攻击下越来越薄弱，这般看来这3人应该是坚持不了多久。另外一边，论单人实力，云棱明显远远超出那3位长老，因此虽然吞天蟒实力极强，可想要击败他却是有些难度。现在的双方正陷入苦战，谁也奈何不了谁。微眯着眸子瞟了一眼苦战中的吞天蟒与云棱，萧炎紧了紧手中的重尺，闪身再度躲避开一片锋刃，开始等待着机会。激战在虚空之上再度持续了几分钟，终于随着一道剧烈的能量炸响声，3道人影极其狼狈地从天空一路滑落而下，
最后砸落下地，在坚硬的地板上留下3个深深的凹槽。众人目光急忙扫过，却是发现那掉下来的3人居然便是阻拦海波东的3位斗皇强者。此时的3人脸色被冻得有些铁青，袅袅寒气从头顶上空渗透而出，身体不断地打着哆嗦。你们体内中了我的寒冰镜，若是你们静下来驱逐1个小时，倒也无甚大碍。不过在这段时间继续动用斗气，那么寒气则会侵蚀经脉，到时候内伤恐怕就不是10天半个月就能修复得了的。天空上，海波东缓缓吐了一口气，瞥着3人，淡淡的道。闻言，3位云岚宗长老脸色一变，互相对视了一眼，只得恨恨的赶忙盘坐起身子，运转斗气，开始驱逐着体内寒气。啧，海老头的寒冰镜还是不逊色于当年啊！望着那在短短10几分钟内便是暂时使得3名斗王强者失去战斗力的海波东，嘉刑天咂了咂嘴，笑道：那3个家伙实力也不过才2、3星斗王而已，虽然借助着融合斗技之效拖延了海老头一段时间，不过却并不能持久。法码微微点了点头，目光扫向吞天蟒之处，皱眉道：这魔兽是何品种？为何我从未听说过？实力倒是不错，竟然能够和云棱僵持。嘉刑天脸庞同样是有着几分茫然，目光盯着那庞大的蛇形身体，喃喃道：不知为何，总是觉得这东西有种让人感到熟悉的感觉，可细细想来，我也从未见过这种七彩的蛇形魔兽啊。法码叹了一口气，心中越发觉得萧炎的琢磨不透，这些稀奇强大的魔兽真不知道他是从哪儿搞来的。天空之上，海波东在将3名云岚宗长老击退之后，身形瞬间展动，快速出现在那巨大的能量罩边缘之处，双掌猛然挥动，一股股雄浑无匹的寒气能量暴涌而出，不断的击打在能量罩之上，每一次的击打都将会让的那护罩之外近100名云岚宗执事中的1、2人脸色瞬间惨白，旋即身体摇摇欲坠。在海波东狂猛的攻击之下，那厚实的白色能量罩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不断变得虚幻着。海波东，你不要太过分了！眼睛充满怒火地望着那变得摇摇欲坠的能量罩，正被吞天蟒纠缠得脱不得身的云棱只得怒喝道。怒喝声刚刚落下，云棱脸色一变，只见那吞天蟒抽着他分神的空档，大团的七彩颜色的液体猛然再度自巨嘴中喷吐而出。该死的！低声骂了一句，云棱急忙后退，双手舞动间，一块块厚实的岩石壁不断地出现在退后的路线之上，七彩液体一路摧枯拉朽地腐蚀而过，坚硬的岩石壁几乎并没有取到多大的成效。然而在略微有些慌乱的后退之时，云棱却并未发现他与萧炎间的距离已经越来越近。机会只要将云棱击退，那么云岚宗就再无人能阻拦我离开。由于4名长老的牵制根本没有分出萧炎多少心神，因此天空上的战斗一直被他所关注着，而那慌不择路退后而来的云棱也同样是被他有所察觉。手掌猛然紧握持柄，萧炎豁然转身，旋即在无数道目光的注视下，居然直直地对着云棱飞掠了过去。这家伙自投罗网吗？望着萧炎的举动，几乎所有人都是在心中这般愕然的喃喃道。没有理会那些不解的目光，萧炎双手紧握持柄，缓缓举起，深吸了一口气，体内斗气在此刻犹如那沸腾的开水一般猛然波动了起来。而随着其体内斗气的涌动，那漆黑的齿身之上突兀地变得火红了起来，犹如那烧红的烙铁一般。随着玄重齿的变色，萧炎的脸庞也是瞬间涌上了红潮，体内气旋之中的那枚菱形的斗晶体轻微颤抖间释放出一股极为庞大的斗气能量，然后顺着经脉完全灌注进入了玄重齿内。大长老小心！望着萧炎那忽然变得火红的重齿，天空上那一直追逐着萧炎的4名长老急忙提醒着喝道。哼，不知天高地厚的小子！在萧炎对着云棱飞掠过来之时，他便是有所察觉，不过后者大多注意力都放在对面紧追而来的吞天蟒身上，对于萧炎的攻击，他只是随手在身后招出了一块半尺厚的岩壁。他认为以萧炎的实力，
这块石壁足以抵挡他的猛烈攻击。望着那块并不算太过厚实的石壁，萧炎嘴角却是浮现一抹冷笑，体内斗气源源不断地灌注进入尺身之中，而随着斗气灌注，其上的温度也是越来越炽热，最后甚至导致周身的空气都是变得有些虚幻了起来。某一刻，当云棱正全神贯注望着那即将突破最后防御的吞天蟒时，脸色猛然一变，豁然转过身来，望着萧炎手中那释放出一股强烈红芒的巨齿，眼瞳骤然一缩。齿上所能够蕴含的能量已经远远超出了他的预估。云棱大长老，试试这个。冰冷地望着那脸庞终于浮现一抹慌张的云棱，萧炎嘴角一裂，手中重尺宛如一轮西落夕阳一般轰然砸下。焰分式浪尺，顷刻间那道石壁瞬间爆裂，在下方无数道震撼目光注视中，红色巨齿带起炽热火浪，狠狠地砸在了云棱脑袋之上。这一刻，全场安静无声。广场中，纳兰嫣然此刻也是满脸错愕与震惊，他没想到萧炎竟然还能够施展出这般强猛攻击，这般看来，在先前与他的比试中，他竟然还隐藏了实力。红润小嘴微微张着，半晌后，纳兰嫣然终于是颓丧地低下了头。萧炎的这记强力攻势，他自认是接不下，真是个可怕的家伙。他低声喃喃了一声，俏脸略微有些苦涩。当年的那个废物，如今却是一而再再而三地在他面前展现着奇迹。这种另类性的打击，让得纳兰嫣然心中有股酸疼的感觉。